美好的八月又到了，今天咱们去第20座城市同城的盲盒，抢了4次都没抢到，只能自费了。今天下起了大雨，刚出门裤子就湿了，还是老样子，用微信小程序随机一座城市，这次搞到了滁州。这个地方好啊，很近，还要在这里等待1个小时。咱们到军人候车厅去看看，海军诞生地，水兵母亲城，座位不多，这个椅子超级柔软，每个椅子边上都有一个 USB 插口。终于到底了，现在开始检票了。今天坐的是快94，由上海局运营，起点南通，终点是深圳东。从江苏到广东还得从安徽江西绕一圈，咱们从泰州坐到滁州只要2个小时，硬座票价28.5块。13:20咱们从泰州出发了，外面是倾盆大雨，火车是越来越少了，刚开出来3站就已经基本满了。14:02到了扬州站，又开始卖天山乌梅了，免费品尝千万别吃，要不然他会盯着你，让你买，很尴尬。火车离开南京境内，开出了乌云区域，这里是晴天，现在已经到了滁州境内了。15:24到了滁州北站，大晴天，好热呀。现在来到了滁州北站的站前广场，咱们环顾一圈。滁州北站是上海局下辖的2等站，始建于1909年，位于京沪铁路之上。车站的外形是滁州的地标醉翁亭，由唐宋八大家的欧阳修担任滁州太守的时候所命名，并且还写下了著名的《醉翁亭记》。今天就不玩了，景区都快下班了，搞个小宾馆睡上一觉，35块，念家宾馆。就这么小小一间公共卫浴，只有一个电风扇，这里面有点难闻啊，又搞了新设备了，清香剂。